各位听众，欢迎收听神中课。耶稣，我们唯一能求告的名。今日是7月17日，题目是上帝的爱子。约翰福音15章9节话：我爱你们，正如父爱我一样，你们要常在我的爱里。犹太人等候救主降临已经1000多年了，他们将最光明的希望寄托在这件大事上面，在诗歌和预言入面，在圣殿的礼节和家庭礼拜入面，他们都铭记救主的名。然而到他降临的时候，他们偏偏不认识他。在他们看起来，上帝的爱子像根出于干地，他无佳形美容，在他身上也都看不出什么美貌，令人羡慕。他到自己的地方来，自己的人倒不接待他。详情可以看看以赛亚书53章2节和约翰福音1章11节。然而上帝早就拣选了以色列人，呼召他们在人间持守他的律法，并保存有关救主的预言和表号的知识。上帝的美意是要叫这一切的启示成为全世界救恩的泉源，例如亚伯拉罕在寄居之地，约瑟在埃及，和但以利在巴比伦朝廷入面所做的一样。希伯来人亦都应当在世人面前彰显上帝。在创世纪12章2和3节，上帝呼召亚伯拉罕那时就说：我必赐福给你，你也要叫别人得福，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。这个教训曾经由众先知反复传讲，即使在以色列人战败被掳，由盛转衰之后，这些赐福的应许仍然属于他们。弥迦书5章7节说：雅各剩余的人必在多国的民中，如从耶和华那里降下的露水，又如甘霖降在草上，不仗赖人力，也不等候世人之功。论到耶路撒冷的圣殿，在以赛亚书56章7节，主曾经藉着以赛亚宣布：我的殿必称为万民祷告的殿。然而以色列人正是将希望寄托在属世的强大上面，进入迦南之后，他们竟然离弃上帝的诫命，去随从外邦的风俗。上帝虽然差遣他的众先知去警戒他们，并且令到他们遭受异族压迫的惩罚，但是依然枉然。每当改过自身之后，以色列民族总是又一次陷入更严重的背叛。如果以色列人效忠上帝，他就必赐给他们尊荣和高位，以成就他的美意。今日的文章出自历代愿望，原文27和28页。现在我们进入深入思考，如果我是属灵以色列的一员，我应该怎样在古以色列人失败的地方取得成功呢？我怎样向我今日接触的人启示上帝呢？今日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欢迎听众继续收听明天的神中课。再见。